大家好，我是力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个新的捆绑包，就是 Fanatical 家的怪物和魔法生肖包。这次一共有26个高质量的专业音效包，涵盖了怪物咆哮、魔法释放、战斗打击、未来武器、爆炸破坏、界面交互等多种类型。其实我已经有一阵子没介绍 Fanatical 的资源包了，因为前段时间他家的内容不是太多，有的质量也比较一般，所以就没有太多值得推荐的。但这次这个包我听了一下，质量还挺不错的，主要是针对怪物和魔法类的主题，适合用于奇幻、冒险、RPG 等类型的游戏。比如我现在正在做的地牢幻阵就非常适合用这样的音效。下面我挑选几个重点资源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。首先是怪物库系列，收录了上百种怪物的攻击、咆哮、死亡和脚步声，适合动作类或 RPG 类游戏。法术变体系列包括火焰、冰冻、雷电、能量波动，应有尽有，每个都有多种变体，方便你混合出独特的魔法效果。还有未来武器系列，例如脉冲步枪、能量射线、装填音效、尾音分轨，你可以根据需要自由组合，打造属于你的科幻武器系统。RPG 界面系列则专注于 UI 交互音、角色界面、地图菜单、对话弹窗、按钮反馈，做 RPG 或策略游戏的都能直接用上。还有一个叫破坏余波，里面收录了爆炸、崩塌、冲击波的声音，适合做特效或场景破坏。另外还有战斗狂怒系列，专门做近战打击、格挡、挥拳、碰撞这些，保证拳拳到肉。创作者 Unity SS Store 上也能找到他们的作品，一直在持续更新。不过单独买的话价格不便宜，但在这次 Fanatical 捆绑包里价格就比较划算。Fanatical 的模式和 Humble Bundle 不太一样，它是可以自选的，然后根据你所选择的资源数量来计算费用，你可以只选自己想要的内容。如果你的游戏项目是奇幻、RPG 或科幻类的，可以去看看这个包，我会把链接放在简介和置顶留言里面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是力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